好，这边来实战一下哈，牛魔王配铁扇，放在木北队，而且血量一定够啊，因为北欧本身血量就高了，加上铁扇跟中国神哦，它还有一个三维加成，所以一定够啊。龙科武装，它不一定每个人都有啊，没有人不一定每个人都有多的啊。这边血量39060哦，所以肯定是够的。OK， 3 4 5 6，哦，正常的一个转六 C， 最后再转一个六 C。干，被强迫放手。那这边的话，福利加，这个可以开了嘛？对，这个先这样。我靠！我只开一个铁扇而已，哎，就一亿多了。福利加，4亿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开这一个，一个，两个。三个，好，哎，一趴现在都直接碾了啦，都不用在那边抹了，直接碾就好了，太扯了。好，目前是开了铝制跟铁扇两个，其实伤害也很夸张哎，各位，其实伤害也很扯哎。一趴的话是乘100倍啊，就是刚就是你总共要打他，他比如说他的血是1亿好了，你就是要打100亿才有办法打他的，打掉他的一趴，就是把你的伤害减到剩下一趴，这样子。然后目前是开了铝制跟铁扇哦。福利加打开，我这边转租时间就不用理他。1 2 3。哇，好痛哦！好，这边的话呢，开这个。再开这个，再开福利加，76亿耶，好扯哦，真的好夸张。
我是真的觉得很夸张，不是在浮夸，真的很扯。牛魔王配铁扇是真的不错的一个搭配，而且牛魔王双技能，一个大号令，一个又可以首批二消，还不错。新黑金不是最强的黑金吧？秦始皇才是最强黑金啊！像这个地方我们可以转个新珠出来。哦，牛王其实蛮万用的，然后放北欧里面血又多。牛魔王，我那个时候看 GNN 的时候，我也是第一眼我也是看不出来，这是在华山小。然后像这个实血啊，就是接近40000，就是已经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血量了。OK， 哇，11亿。我要来爆发了，各位！95%减伤。来吧，乘以20倍，伤害再乘以20倍，105559，所以是10亿嘛？那乘以20倍就是200多亿，200多亿。
200亿。OK， 牛魔王放墓北里面，不错，不错。